中央空调的杀菌清洗有时候会被认为是一种过度维护，有人说这不过是制造业的一种营销噱头。大家可能不知道的是，中央空调水系统在运行的过程中很容易滋生细菌、真菌和微生物，特别是会导致空气质量下降，影响我们的身体健康。其次，空调水系统的杂质污垢也会越来越多，影响中央空调的正常运行。能耗的增加，维修的频繁，企业的运营成本还能够控制吗？别等到中央空调水系统不舒服了再来后悔，赶紧洗洗吧。